反而虐待这个丈夫，因为她的丈夫就变成了这样的人。但是没有想到这个没有想到这个女主角里面的这个妇人，这个妻子却没有离开这个变成没有失智的这个丈夫的身边，反倒是很细心的去照顾他。那就这篇小说就是以这样的背景开始再去想，开始去写这个妻子她的心情到底是什么，然后最后在层层的那个解说、层层的推演，故事的进展之下，大家就可以慢慢感觉到，原来那个女主角反倒对于她丈夫变这个样子，她一点都不讨厌，她反倒是非常的喜欢。然后她就觉得这个丈夫感觉可以像小婴儿这样子抱在身上，然后去喂她吃啊，然后照顾她排泄，然后可以去支配她的这个丈夫，这样的过程让她觉得非常的兴奋。好，这就是那篇小说的一个所描述的一个状态，叫做育宠。好，也是一个非常恶心跟奇怪的故事。那原本这边的影片呢，则是就是有个电影，它就是在叫做《江户川乱步奇谭》之类的电影，我有点忘记了，因为这边没有出来。那在这一部电影里面，它就改编了很多关于江户川乱步的一些比较怪奇、一些魔魅的一些很乱七八糟的剧情的这样的小说。那电影还蛮有趣的，但是有些地方是不知所以然，因为它就是要强调一些怪异很跳脱逻辑这样的思考的一个剧情。但是这一部电影是很值得大家去看的，大家如果有感兴趣的话，可以去网上搜索一下。好，这是江户川乱步这一个人。那他是出生在1894年，那刚好就是隔年就是日本来到台湾了。那他在1894年出生的话，是在1965年的时候逝世。江户川乱步呢，他其实也不是他的本名，他的本名其实就是一个很日本味的一个名字，就叫做平井太郎。那他是出生在日本的三重县。那这一张照片则是他晚年的照片。那他在创作的初期呢，就是他创作最高峰的时代呢是20年代，也就是1920年代。那时候他写了非常非常多的推理小说，算是日本的推理文学里面最重要的一个始祖作家。那他当时也是开拓了所谓的日本的本格派的作品，但是也有人受到他的影响，所以就开始也有一些推理小说家就是往变革派这样的方向去前进。变化的变，然后革就是革新的革。所谓的变革派呢，就是在写变态心理、一些异常心理，然后利用这些异常心理，然后去当做小说里面的主角或是那个被害者的一个形象的这样的作品，就叫变革派。好，那在变革派的小说里面呢，它就是会强调一些精神病状或是异常心理的主题。然后会用一些很离奇的谜团来呈现一些惊悚的情节跟意外性，在小说里面呈现很大的意外性。那我们刚才看到，不管是我刚才讲的《人间椅子》或者是《育宠》这样的作品，都可以呈现，都可以很忠实的呈现这样的主题。好，那在另一个在关于变革派的经典作品呢，则是有《脑髓地狱》，是有点小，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看一下，就是《脑髓地狱》跟《玉门岛》。那我相信图书馆应该也有藏书，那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去借这2本书来看看，到底是怎样的奇怪的作品。好，那再讲一下关于横沟正史这一个，同样是日本很重要的推理小说家，叫做横沟正史。那他出生的年纪比江户川乱步稍微晚一点点，所以也算是江户川乱步的后辈。那在横沟正史的他写很多作品，那其中有一部很重要的作品，则叫做《犬神家一族》。那《犬神家一族》里面就在讲名侦探金田一在诡谲神秘的恐怖气氛的这样的一个村庄里面去办案，然后去追查事件的真相。好，金田一讲到了金田一，另一个在漫画作品里面很著名的
主角是谁呢？对，就是金田一一，金田一一。好，他有个妹妹叫做金田123，对，就是那个非常非常有趣的名字的命名。那金田一一或是金田123、金田123这样的命名呢，都是从横沟正史所塑造的属于他的侦探，这个很有名的侦探金田一耕助这样来的。那在漫画作品里面，则是把金田一耕助当作是金田一一的祖父。那我是不知道那个版权有没有问题啊？就是感觉好像版权这样，不知道到底会不会那个需要跟横沟正史讲一下。但是我觉得这样子的引用或者是连结，在阅读推理文学或阅读推理小说也是一个很大的乐趣所在。比如说我今天在滑脸书的时候，就看到最近有一本书要出版了，然后让我觉得眼睛一亮，就觉得超酷的。那本书是在讲什么？那本书是在讲那个总共有3个主角，一个主角就是妖术师荆棘夏彦，跟那个临时行人杀人侦探临时行人，还有一个菜鸟的探员石村胜月，他们3个人在进行办案的一个作品。好，大概应该听到我讲了3个非常有名的日本推理小说家，但其实这一部作品不是这3个小说家所写的，而是临时行人，因为在跟好像是临时行人，就跟某个编辑在讨论说，就想说，那如果说把我们几个日本推理作家的名字来当做主角，算挺有趣的。然后没想到就是一语成谶，然后真的这个计划就被编辑给执行下去了。那所以说，就有个轻小说家就是自告奋勇的把这个把这个提案给继续计划给继续下去。所以说我们就可以读到荆棘夏彦跟临时行人还有石村胜月这3个重要的推理小说家在小说里面大展身手的过程。那我是觉得非常兴奋，想要读一读。虽然说里面不是我所崇拜的，比如说那个石村胜月是荆棘夏彦老师所写的，可是这样的趣味性也是阅读，只要可以连上网络吗？好，对，或者是只要连上网络，我用我的网。好，所以藉由这样的一个引用，或者是致敬，或者是这样的一个连结写你，反倒可以让推理作品或者是文学作品，那个充满了一些有趣的一个发想。那就像是不管是金田一耕助，或者是金田一一，或者是金田123这些这些主角，他们有什么鲜活的个性，然后就让我们非常有记忆点，也觉得这些人物很酷。那我本身也是金田一的，就是漫画金田一的一个很爱好者，就是我从小很喜欢看金田一。但是相对于名侦探柯南，就是金田一反倒是让我常在我小时候做噩梦的作品。就因为在金田一里面的漫画作品，通常就是很大啦，就把一个人的尸体就这样画出来，可能人就被砍头了，然后这样非常非常恐怖，那也造成我小时候的心理压力。但是没有想到，现在我反倒变成我在写一些杀人案件跟一些谋杀的事情。那也许以前你很讨厌或是很害怕的东西，反倒你在未来可能会去接触它，或者是反倒会很喜欢它。好，那刚才讲到金田一耕助啊，犬神家一族。好，犬神家一族呢，简单来讲，它就是金田一跑到一个山村荒野里面的一个乡村，然后在那个乡村里面有个大家族，那个大家族就是犬神家。犬神家因为遗产的问题，所以说就产生了一些纠纷。那这个纠纷呢，后来逼不得已就是只好里面的一些家族的成员就是去商请当时已经名震天下的金田一耕助，跑到他们的乡村里面，跑到他们家去，然后去调查到底事情的真相是什么，然后希望可以让遗产继承这样的行为顺利下去。那当然。金田一耕助就是利用他的聪明绝顶的能力，还有他冒险犯难的一个热情，然后就顺利的解决案件。好，那也许可以让大家来看一下我刚才所准备的影片。好，对，感谢。好，那犬神家一族呢，就是
金田一耕助很大展身手的作品。那除了横沟正史写了《犬神家一族》这样的故事之外呢，横沟正史他自己当然也写了非常非常多的小说，比如说像《女王蜂》啊，或者像那个八木村啊，这些作品都非常有特色的将推理这样的文类进行日本在地化。为什么进行日本在地化呢？是因为横沟正史它不只是利用推理逻辑这样的概念去塑造情节，它其实也写了很多关于日本乡村的文化。比如说我们刚才讲到犬神家一族，那犬神家一族可能就比较少，那他可能提到一些八木村或者是玉门岛，他在这些作品里面就写了非常多关于日本民俗里面的一些奇怪的信仰，就是日本人的乡村信仰，他们会信仰什么神明，他们会有什么样的习惯，然后他把这些习惯就是融入到他的小说里面，让他的小说丰富起来。所以说推理这样的文类，除了日本小说家在接收就是横的移植，在接收别的国家的文化的时候，他其实自己本身也在进行重新的演绎、重新的装饰，然后或者是重新的脱胎换骨，让它成为属于他们日本文化或者是日本推理文化的一个重要的形象。那我再举另一个例子来讲好了，比如说日本妖怪，大家知道日本妖怪嘛？天狗、玄女这些日本妖怪，河童。那关于日本妖怪，真的完全都是属于日本他们自己土生土长的妖怪吗？其实不是哦。日本妖怪里面有80%这样的数量，全部都是从中国进口到日本去的，这是真实的。比如说像天狗，OK， 比如说像天狗就是《山海经》里面的东西啊。但是天狗这样的概念，天狗或者是石梦魔这样子中国土生土长的妖怪魔兽，它在唐朝或者是宋朝，比如说遣唐使这样的一个经验里面传到了日本去，结果日本就把这样的故事、这样的文化重新的去演绎、重新去发想，所以它就是天狗就形成了不同的东西。天狗就是长鼻子、有翅膀，然后会去抓小孩子，让可能乡野之间出现神隐这样的现象，这个是属于日本的天狗文化。那所以说天狗就已经技巧性，所以天狗这样的故事呢，就已经从原本的中国文化脱胎换骨，成为属于他们日本人的一个重要的一个象征。那同样的推理这样的故事呢，也是在不断的层层的推演、不断重复的讲述里面，日本人也将他们的文化精神、他们的民族性也放进了推理这样的故事里面。好，对，那我来使用一下，看一下。那我放一下前几个好了。对，前几个，比如说，刚才讲到这个。好，应该点一下就会开始。对，之前有测试过。或者是我用这个。哦，有了，好吧。好，这个是什么呢？对，就是无人生还 BBC 影集所制作的最新枪版，非常的厉害。大家感受到那个压力了吗？他们来到这个孤岛上面，这样的孤岛就是所谓的暴风雨山庄，就是一群人围在，一群人就是一群人出现在一个封闭的场景里面，他无法逃出去。那所以说大家就开始疑心生暗鬼，想说你可能是凶手，或者是我可能会是下一个被杀的。然后就慢慢，这是10个小黑人，戏剧里面所出现的10个小黑人，虽然他一点都不黑啦。这是岛上的厨师娘跟管家，他们同样也是这10个人当中的其中2个人。
一个法官，然后里面有将军，然后里面也有记者，好像是记者，这个是一个家庭教师。他们因为岛上的那个别墅的主人叫做欧文夫妇，邀请了这8个人来到岛上去，然后欧文夫妇呢也在岛上请了2个助手，一个管家，一个是女厨师。那接下来他们就是发生一连串的恐怖的事情。好，那接下来。乱步地狱就是这个电影。全てが鏡に覆われている球体の中に入ったら。这是镜子地狱。やってみますか。有一个男人，他非常爱镜子，所以他就在他的房间里面放了1000面的镜子。好，那这是犬神家一族，大家来看一下这个片段。这个人死掉，所以他就是把遗产分下去。嘘です。その遺言状は偽物です。何ですか。結婚を拒んだらあなたは遺産に関する全ての権利を失ってしまうのよ。金田一さん、大変なことが起きたんですよ、とうとう。遺産を独り占めしようと殺人を決行した。これ以上殺人が起こるとでも。あなたは犯人をはっきりと見た。よし、あなた。金田一さん。しまった。犬神家の一族。犯人はあなたですね。好，这也是电影作品，但是年代比较久远一点。好，这就是刚才所讲的金田一漫画金田一。那横沟正史它的代表作就包含了《本镇杀人事件》、《玉门岛》、《拔木村》、《犬神家一族》、《女王蜂》，或者是《恶魔吹了笛子来》、《恶魔手球歌》。这也是一个同僚杀人事件。这样的作品呢，它最早是以本镇杀人事件、名侦探金田一为主角来写作，然后以这样的作者，以这样的主角呢，就获得了很压倒性的成功，读者就很爱看，所以他就开始以一系列的金田一耕助为主角，撰写一些解谜推理的故事小说。那总共金田一耕助出场的小说的长短篇总共有77篇，是非常非常多的。那他办案的舞台呢，主要是东京这个地方，尤其是在东京附近的郊区。然后，比如说刚才我们讲到，刚才我们看到的那个犬神家一族在东京附近的郊区里面的一个别墅、一个庄园里面的一个老爷爷死掉，然后他就是要开始要
要给遗产要给谁，然后就产生了家族里面各种的兄弟姐妹之间的那个反目成仇。好，那横沟正史呢，这样的写法呢，其实也影响了非常多的日本的作家，比如说像山津田信三的创作，也是很大的程度上是从横沟正史的小说里面脱胎换骨出来的。那山津田信三的创作路线呢，则是以刀城盐耶为主的这样的系列推理，而且是非常具有本格推理的这样的特色。他在小说里面加入了很多关于日本民俗的色彩的小说，比如说像他的手无作祟之物，或者是山魔嗤笑之物，那水之沉默之物，这个一直在台湾没有出版，我也觉得很想读。还有他的幽女怨对之女是我很想读的，可是就一直没有出版。那他的小说里面是用很逻辑、用一些很设计很精妙的情节来写作一些关于恐怖故事的案件的发生，到底凶手到底是谁？为什么这个恐怖案件会发生？然后他最后会有一个解谜的过程。那我们也可以看一下他的小说里面到底民俗跟怪谈到底是怎样的呈现。好。誰もが一度は感じたことがある。見られているという恐怖。普通の死に方じゃなかったでしょ。陽太郎は呪い殺されたんです。隙間から誰かに覗かれて。筑座山地のこのラインには覗き目と呼ばれる化け物の伝承がある。何なの覗き目って。覗き目について知りたいそうだね。一度覗かれれば覗き目の恐怖から逃れることはできない。どこに手が汗感じんだ。信者は襲われたの？次は俺だ。覗かれる。如果你对这样的电影的画面感到非常的震惊，而且好像想一探究竟的话，你可以试着阅读山津田信三的小说，因为他某些小说是真的蛮恐怖的，就是蛮变态恶心的。但同样的，虽然说他是气氛上很注重变态、很恶心这样恐怖惊悚感觉，但是他同时也不会把逻辑或者是把事情的比如说事件发生的起承转合随便带过，他是用一个非常设计精妙的写法来创作小说的，所以你不会所以比如说西方可能大法师就是突然有个大法师出来，然后很恐怖的形象，然后最后面解释这个大法师或者这个恐怖的鬼怪到底是哪里来的，这样的事情是不会出现在山津田信三的小说里面的。就是他的小说里面呢，虽然说这些恐怖的事情会发生，但这些恐怖事情发生的背后呢，其实都有它的原因。那我们也可以就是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读一下。好，那另一个很重要的日本很重要的推理小说家则是岛田庄司。那他一个很著名的小说则是占星术杀人事件。那同样的，这个占星术杀人事件其实也跟金田一有关。为什么呢？因为在金田一这个漫画里面有一篇小说的使用轨迹，就是借用了这个岛田庄司的小说的概念，然后结果岛田庄司还跑去跟人家打官司。那当然最后官司是不了了之啊，但是这样子也让不管是金田一或者是岛田庄司在当时也算是把这个话题给炒热了，应该吧？对，反正占星术杀人事件则是岛田庄司很著名的推理小说，在这本推理小说里面呢，则是在讲分尸案件，它是用一个很离奇
恐怖的分尸案件，在讲凶手到底是谁，犯人到底是谁。那这个谜题呢，到底是会陷入怎样的迷宫里面？那当然最后玉手洗劫就是岛田庄司的他的侦探，他所创造出来的侦探则是玉手洗劫，就是很顺利的把这个故事把这个杀人事件给完美的给解决了。那我们可以看一下岛田庄司的画面，来看一下他的这一位推理大师。被誉为日本推理小说之神的作家岛田庄司日前来台湾参加推理小说奖。他是日本本格派推理小说的代表人物。所谓本格派，就是以推理和解谜为主，例如密室杀人事件这一种。他33岁的代表作《占星术杀人事件》到现在依然是畅销经典。岛田庄司说，这次的参赛作品有很大的进步，而且他也非常看好华人推理。聚集了欧美日台各国侦探小说的侦探书屋，这一天迎来一位被日本推理小说界誉为神一般的人物。出场总是风度翩翩，他是日本推理作家岛田庄司，店内各种侦探小物，每个角落都能引起他的兴趣。推理书的老板，侦探书的老板谭端。骨董品屋と書店が一緒になったような感じ。これ日本にこういうのはないですね。寻寻觅觅，岛田庄司自豪地向大家展示自己的著作。在他笔下创造出的2大名侦探，天才脑科学者玉手洗劫和硬汉刑警吉福主使，数度被翻拍成日剧和电影。岛田庄司是日本本格派推理作家，创作轨迹的原则是在惊险离奇的案件里运用科学逻辑来推理解谜。本格というのは、その中心軸に論理がある、推理論理がある、その理屈ですね。推理の理屈を中心軸にした小説のことだというふうに私は考えているんです。除了持续的大量创作，岛田庄司也在华人圈推广推理文学，并挂名支持台日合办的推理小说奖。もちろんもっともっと努力をしていただきたいし、歴史レベルの作品を書くんだ。そして今までにない作品であるという理由によって歴史に作品を残す。そういう発想を持って頑張ってほしいとは思います。しかしこのまま続けてくれる限り、良い仕事が残せていくであろうなという手応えを感じております。这样子的一个岛田庄司奖，其实对台湾的推理界是有很大的鼓舞作用，也发掘了我们很多新的写手作家，把这个类型文学能够发扬光大。今年3部决选作品推理场景分别在黄土高原、虚拟世界和太空环境里，首奖首度由中国作家拿下。欢迎第4届首奖得主雷军先生。このように今回の3候補作はそれぞれ今までの提携ですね、そういうものを壊して各々が一歩を進めた要素を持っていて大変創造的なものでした。これは日本での賞の選考よりも私は刺激を受けることができました。だからとても感心しましたね。岛田庄司在日本和台湾不断提携后进，不少日本推理作家像临时行人也尊他为师。发掘新人，这个对于作家来说，有时候自己写作都来不及了，然后你在提携后进，好像在建立自己的未来的敌人。大家不怕，长江后浪推铁行这件事情是大家乐见的，而且希望这一波能够从日本扩及到整个亚洲。那他从第一届开始就提到